来捉小虾喽！这里面很多小虾。看到吗？有了有了，姐，看到吗？捉到两只小虾喽！很多的，一天可以捉几十只啊！很大的小虾。小虾，这里全部都是小虾了，往里面还有鲤鱼。哇，这里还有一只，就在地上了的，没有看到就惨了。小虾，我们继续捉小虾。随便捞就有了，看到吗？随便捞就有了。别总是在九月回忆十四年的有蛋了，深秋嫩绿的垂柳。哇，你成功抓这么多，里面还有很多很多，慢慢捉。那么捉到这么多虾仔，这个大鱼池里面更加多，什么都有，大虾大鱼。现在要把它捉去放那个小桶篮桶 OK， 现在把它倒进这里。直到所有的哇，在我的大鱼池捉了好多虾，看到吗？咦，跳出来了，这么多虾跳不出来的，你手跳一只。哦哦哦，哈哈哈哈哈哈。走到玉林路的尽头，坐在小酒馆的门口。漏网之鱼啊！我这边还这样多，哇，这样多里面，哇，这么多，还有个。哇，你过滤了这么？过滤掉它水，不要给它，它有那个清排水下去，不然我这边就有清排水。啊，水要打，那个清排水。别总是在秋月，回忆是思念的愁。深秋嫩绿的水流，亲吻着我额头，在那。我从未忘记你，成都的酒馆只有你。和我在成都的街头走一走。